买了这么些东西，爬他妈6楼，这里现在睡得跟死猪似的，连门都敲不开，我去！我要天天跟他生气，我都活不了。我有时候也寻思，别跟他一样，万一我火了呢？我得保持健康。但我又一寻思，就他这个活法，我得找他剪。我比他大1岁，他得比我多活30年。那他妈便宜不还是让他剪了吗？又闻味醒的呀？要不是我也没吃饭，我绝对跟他拿东北大臭酱炒。真的，我是万万没想到啊！俩人在家，我还得他妈咬着手机拍。哎，你把那个土豆泥给我倒了，这是。你干啥呢？你不要我整土豆泥吗？你嘴里嚼的啥呀？胡啊！你们太他妈恶心了！酱蛋、辣五、QT， 用膳吧，爹。吃饭了，哎。哎呦我的妈！下午2点半，你刚吃完早饭。我晚上睡不着，你这闲的。是，我也想了，我晚上应该出去跑1个小时，但是我能坚持5分钟吗？姑啊，你儿子都楼了，还不要老二吗？完了，全完了，翻车了！哈尔滨这2天太冷了，再加上有点别的热闹，我爷现在都去不了早市了。这一下我奶断粮了，这不行啊，得赶紧保护我方老头啊！但这2天冷真不是盖的，厨房不这么点一下根本待不了。我问我奶，我说天冷吃点炖菜行不行啊？我奶说炖行，菜不行。老太太天冷得吃肉。排骨给我奶炖上了，盛的时候我特意把豆角放底下了，因为排骨炖豆角和豆角炖排骨在我奶心里就是俩菜。猪蹄儿是整个给我奶卤的，吃的时候我奶说给我夹个小块的，我爸说没有小块的，都是整个的。我奶说对，在那3个里边给我挑个小块的。今天本来要蒸南瓜发糕，前面的步骤都非常完美，为了发酵快点，我放卧室吹空调去了。我姑父来帮忙，以为这是蒸馒头呢，这顿给我揉啊，尝试了各种补救措施，最后蒸成这样，这给我弟气的呀！我弟说在我家以后肯定是给他搬了，不管家里多少人，只要他按门铃就是没有人。最后给我奶焖了一锅牛排，还煲了一锅老鸭汤。你说这好孙子上哪儿找去？我弟说你快别美了，你奶还没有主食呢。完了，我俩又订的外卖，换成自己家包装给我奶送去了。来吧，吃香香了，外包卤蹄儿、笋腿、鱼香蛋、京丝儿、排脚、螺丸、蒸宝、红牛、鸭汤，后娘打孩子又是一顿。我弟就怕露馅，坐那就开始吃，这一张干豆腐卷一个菜，眼瞅就干豆腐卷干豆腐了。但我奶这牛排吃嗨了，还真没发现什么端倪，他就觉得这包子馅有点小，告诉我俩说你俩下回注意啊。朋友们，之前灌的100斤干肠晾好了，今天到了收成的日子了。之前咱不量过吗？肉和料一共是120斤，晾了10来天，要再风干就能变成摩拉棒了。现在呢，120斤缩成了55斤，这1斤的成本大概是30块钱。反正我家人多，这些也就够吃2月的。但要是一家3口的话呀，就是只要储存得当，我基本敢说下一届冬奥会你仨在家啃的还是这笔肠。然后要开化了，今天把冻货吃一吃。这小坡是我爸自己建的冰箱，5开门的。今天还掏开一个门，里边大鹅、羊腿都干掉。完炖大鹅，让我哥在这看点火，问他好几遍，就说没熟没熟的。等最后盛出来，我看他们大鹅都快没有了。还做了个辣海鲜锅，这海鲜是过年我给我姨姥买的，让我就捎过去，我就上楼忘拿了，放车里全冻了。第2天给我送回来了，那他妈给我气的呀！我正月捡了2回头都没消气儿。给我爸冻的牛奶搅成牛奶花生冰沙了，做了个风味茄子。所谓风味就是虾炒一加一个味儿，还做了一盘锅巴肉。这玩意儿就得趁热吃，但是从过年到现在顿顿都吃啊，花沙、鹅肝、烤腿、烧鱼、骨菜、锅包、干饭。辣海、风旗。今天吃完饭把干肠和冰激凌分了，一份一份的，分得跟伴手礼似的。干肠给你们也准备了几份，等我想想怎么发啊。反正下次灌不一定啥时候了，要是不着急吃，可以给它裱起来。我要是走在干肠前面了，你们也算掏上了。我最近发现只用大米和水居然能做出来米线，这事儿我太想试试了。我从来也没吃过不放胶的米线呢。主要是我看了一个教程，它写的也不太难。它的原理呢是先想办法把馅米变成粘米粉，后面就跟做手擀面差不多了。我一看这个我行啊，但是奈何它人生无常啊。我们干了20个小时，但其实就干出来仨事儿。拉磨，冰了几瓶元气夏日限定的海盐水果，做米线失败。我后来半夜时候非常暴躁，因为之前不管做的好吃难吃，它起码有口吃的。你等今天这个，我们即将迎来的却是一锅热气腾腾的大米汤。后来我仔细研究了一下这个教程，我发现这个傻
作者好像是卖米线的，但是好在有粉了。我睡醒之后又研究了一下大姨和花花的教程，这回明显靠谱多了，但问题是它粘性够了，胶性不够。下锅之前都可好了，但一煮就碎了。后来我们又翻到了一个金点子，说把米饭蒸熟了，打成团的压面条。家里倒是有蒜捣的，但没捶2下，小胖就掉凳了。后来就拿地下捶去了，但是时间太晚了，怕这么捶把楼下老太太捶没了。然后为了减少地板的共振，就把我弟垫蒜捣底下了。但是这样有可能老太保住了，地没了，所以这个金点子我们也放弃了。看着这段直播的人，那纯属是掏。学生给我们发了一个非常专业的配方，但是我俩一起试了一下，在不加食用胶的情况下，还是没办法做出整根的米线。他后来还试图和我探讨如何能更优化，但我告诉他，你个人干吧，我干不了。我给他普及了一个比较冷门的课外知识，我说哪怕是一头驴，它的阳寿应该也是有限的。做了2天2夜，我们到底还是没能只用大米和水做出一份米线。第3天上午，我们把这2天失败的米线都打扫了，做了3天2宿，做出一锅骨汤大米粥配肉酱。那赶小胖讲话了，我们本来是想做全网最真实的美食博主，但现在最多算是个最真实博主，我们做不出美食来了。我最近特别爱吃小龙虾拌面，但是这玩意儿每次做都是折腾半小时，完就吃5分钟，所以我打算研究一下，看能不能做点小龙虾浇头，这样以后想吃就不用现做了。然后为了能省点事儿，我刚开始想用现成的小龙虾肉，但是这种肉吃着特别面，就直接让我放弃了。后来我还买了好多种龙虾尾，不过虾尾不管怎么处理，做完了都有很大的腥味，所以它也不能用。那么好啊，既然条条大路都不通，那不如直接走老路。我们赶着早上5点半市场刚开门的时候，去一只挑了400斤活的小龙虾回来。到家之后，一人一个小板凳，咱们放下杂念，直接进入生产队。这些小龙虾刷完之后，我们就直接都给炸了。我的想法是趁它活的时候先炸，炸完了再去虾线，这样能最大限度的保证虾肉的紧实。不过这么处理起来就麻烦了很多。这400斤小龙虾，我们8个人分解了2天才分解完。我感觉我活到现在，拢共都没吃过这么多小龙虾。那后来干的，给手指头都缠上膏药了，真是肿的没边了。然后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不光保留了虾肉和虾钳，脑子里的虾黄我们也都抠下来了。虽然很多人说这玩意儿不能吃，但鉴于我们的生命难度，我的理念一直是我只管今天吃的香啊，明天能不能活下去那是明天的事儿。收拾完这些虾，可算能消停歇会儿了。我们打算小酌一口冰白酒解解渴。这泸州老窖特取的冰饮白酒真的特别绝，酒体清澈透亮，喝起来口感冰爽醇和，绝对是浓香正宗的中国味道。这冰白酒每年夏天我们都得整2口，尤其天热的时候，那滋儿漏一口真是特别舒服。然后这些小龙虾肉，我们打算做成2个味儿的浇头。蒜蓉味的，我们整扒了40斤蒜，然后炒了一大锅蒜蓉酱。这现在空口就馒头都特别好吃。香辣的是用虾钳煮的底汤，所以这汤有特别香的虾味。就这些小龙虾呀，在我手里算是彻底给他们用到头了。最后要把虾肉分别放到2个汤碟里，再烹调一下。为了吃的时候方便，我们提前把芡都勾好了。现在这香辣味的是麻辣鲜香，特别入味；蒜蓉的也是有特别浓郁的蒜香味，就连这虾钳嗦了起来都特别有滋味。然后就把所有东西都打包了，现在只要有手，在家只需要2分钟就能吃上这么一份味道浓郁的小龙虾拌面和拌饭。但是这么算下来，这一份浇头光食材成本就要合到80块钱了。不过这种在小龙虾里找面吃的感觉实在是太爽，尤其是晚上饿的时候，要是能迅速的吃上这么一份大碟，我的天，我必须得说上一句：虾门永存。哎。